为新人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。当起这首杯，再次的邀请。就要到我们了啊，那就是他的冬至，所以说冬至大过年，来同时呢也迎接来了那送走了2012年啊，迎来了2013年，希望在座男女嘉宾亲朋戚友们呢，在这新的一年里，新的展望，新的理想，迈上一个新的里程碑，好不好？与此同时，再次呢，咱的主持人以及今天的这位新人，围敬在座的所有男女嘉宾亲朋戚友们，祝贺大家家庭幸福美满，永远健康快乐。再次高举您的酒杯，扬起，耶！